说太太不会，但是对他从来都不出，因为他就是你讲什么我都接受。婆媳婆媳婆媳，对对对对，因为我有时候老人家会有比较多的要求，但是我太太都接受。我觉得处理这个婆媳问题啊，装傻就是一门艺术。这个，现在身为这个人部的角度来讲，我觉得装傻是一门艺术。问一下，如果你未来结婚的话，遇到我不会结，你放心。对，你怎么去把家里问？私底下我还真的没这个问题，所以我觉得我还蛮幸运。对，然后娶到好老婆，对对，是真的。然后这个真的没这方面的问题。妈妈跟太太先住。对对对。那你没有看过什么太太做哪些事情，好像就是很会处理这个关系？处理他就好。其实他不会处理，你说太太不会，但是对他从来都不处理，因为他就是你讲什么我都接受，所以就其实今天聊我的私事吗？婆媳婆媳婆媳，对对对，因为我有时候老人家会有比较多的要求，但是我太太都接受，就没有问题。我如果嫁了一个全台湾这么帅的老公，我也什么都接受。但我母亲也是很好的，也很好的。不过对老婆会有些什么样的要求吗？比如说整洁方面啊，特别要求？其实不会啊，就是因为我妈妈是手艺很好的婆婆，所以她有时候就是媳妇也在做菜，但她会觉得这口味其实可以更好，顶多这方面而已，还好。家里是还好哎，因为上次才聊到我太太也是射手座的，然后小珍也是射手座的。那我觉得处理这个婆媳问题啊，装傻就是一门艺术。这个现在身为这个人部的角度来讲，我觉得装傻是一门艺术。你说你装傻还是？对对对对，就处在站在中间，我又是妈妈的儿子，我又是她的。那当然并不是说有什么冲突或什么，但是就是当遇到需要沟通的时候，也许对妈妈装傻，也许对太太装傻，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作为这个中间角色一个功能的存在。那我觉得这个我太太还蛮幸运的，就像少奇刚刚说，我妈妈的这个手艺也很好，那她又嫁给一个有洁癖也会做菜的先生，所以她在家里就很轻松。所以倒不至于会有这个生活上的一些什么这些摩擦。那因为妈妈住的离我们很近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工作忙的时候，我妈也会过来帮我们带宠物啊，或是做饭给我们吃啊，就是这样子。楚平哥，问一下，如果你未来结婚的话，遇到我不会结，你放心。哎，不生没孩子。忘了恋情，有遇到男友的妈妈，就是类似婆媳问题，不是为对方接受。以前男友妈妈，男人啊，有到这么深入的？对，我在想男人啊，但因为我觉得就可以不用多聊了啦。啊，对啊，因为毕竟那么久没交，对啊，都这么久，所以会很庆幸人生不会有婆媳这个问题。不是，我一开始国中就觉得我国中，就这么早就确定，对啊。我就觉得一个人其实是 OK 的。